反正我觉得驴子的力道有比红狮大。好，真的，我觉得他在，因为我刚刚我在看，我想奇怪是。是我现场看的关系，看 monitor 的关系，我真的觉得驴子进步不少。哎，我们这个奖评比评分还惨呢，惨啊，惨啊！现在听到是有点小不开心吗？不啊，我觉得表示我要多努力啊。八号的，我们直接来评分了，好不好？一起来看看他们到底总分是多少。三、二、一，请给分。14分，耶！怎么样？数学不错吧？第一时间就把它讲出来，14分，表现得不错，谢谢两位，谢谢。接下来 ，Taco 还有阿寿，请出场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Taco， 我是阿寿，我们今天带来的是长腿姐姐来加油喽！哇，好长哦。我觉得对那个 Michael 那个有没有那个再低一点斜一点，我就觉得更棒。对啊，对不对？刚刚为什么好像微微差不多，大概就10度吧，稍微往前一点点。对对对对，有点害怕的样子。其实那个动作蛮有创意的，我喜欢。肌耐力部分，女孩子。对，有可能力量的问题，对，怎么回事？就我还就是还没有下去的时候，因为塔口也可能怕我跌倒，他就用力把我、那个、搬得很用力，对，然后我就想要下去，你他的下去一点啊，踩他有没有？他怕你跌倒了，嗯，对，就要拿捏那个角度，对，加码，老师示范，加分啊，加好，老师示范也太福利了吧？没有，男男示范了、啊，男男可以吗？你跟他，你们两个，你帮我是吗？在互相推，那你来，你来请接，你来，我记忆力比较怕 sexy 哦。好，准备，哎呦哎呦，哎呀，再低，可以再低，可以再低，身体要直啊。行家一出手便知有没有，这不愧是大师级的人物，随随便便来个倾斜45度，哎呦，老师真有你的。给老师掌声鼓励一下。哦，他们两个刚才示范的是人体竹节虫吗？哇，竹节虫确实低一点那个效果会更好。哎，真的。哇，鱼刚看这一段怎么样？我觉得他们虽然动作很简单，可是他们呈现出来的画面跟效果都还不错，都很棒。谢谢。我们马上来评分了，到底给获得几分呢？3、2、1，请给分。几分？少了1分，13分，13分，好，12分吗？12分，太好了，我的数学值得大家来探讨。
12分，谢谢。好，谢谢两位。我数学太烂了，好笑。玉兔的那边12。好，欢迎下一组，玉兔抢墙。当创意午后玉兔碰上无厘头的扛把子抢，将会蹦出什么火花呢？哎，大家好，我是玉兔，我是抢墙。我今天要带来的表演是《都是暂时冷的忘我》。耶！你觉得很好笑是？尸体还在抖哎，一直笑场。因为我就想，因为他就是我从刚开始就是要讨论音乐跟舞蹈的时候，他就说，他就一直他就我说，那你我就是喜欢的音乐，然后就是 send 那个夜店的音乐给我，然后我说这太夜店嘛，他说这听起来很爽，跳起来也很爽，我就是要当骚货，就是他不知道他的主旨就是要骚货什么什么那类，我想说那我就帮他排一个就是很骚的东西。你很想要解释什么吗？因为要性感啊，我坐在那边我才超不爽的，每个都穿这样，我一个人穿那个东西坐在上面，我越看越生气，你知道吗？胡子那样子不开心，有够难过的，你知道吗？那个真的坐在上面，看着很不爽。就是要漂亮，对啊。然后前面的给我露肩的露肩，有没有露腿露腿？我在上面，哎，我又坐最高的，又看下去，整个超不爽的。奇怪的，谁在意你呀？啊！强强他上节目最单纯就是希望是漂漂亮亮、美美、性感啊。强强硬是要变身的乔丹会获得平时什么样子？